上怎么会有这个？这是什么？这是压缩机冰箱啊，我们出去玩或是露营的时候用得到啊。那我们不是已经有保温袋了吗？不一样啊，保温袋是保温啊，这个压缩机冰箱它是可以制冰，这边有制冰盒，然后又可以冰冷冻的东西。你看，这压缩机的冰箱可以冰冷冻的肉类啊，我们刚买那么多的肉，还有这个冷冻的包子，还有海鲜的东西很容易就退冰了。你看到小朋友要吃的冰棒啊，重要是你看冰块，你喝啤酒一定要配冰块，不是吗？那你那个放在后车厢，你如果要退冰的话要怎么办？啊，它可以手机 APP 就可以调啦，我们不用下车看啊。那你这个要怎么用？它这个现在不是负20度在结冰吗？那我们就把它直接温度，如果说要解冻，就调到最高温20度就可以了。那你这个下面是什么？下面这个就是为了预防我们的电瓶会没电的话，我们可以自己调啊。这样如果你担心的话，你可以把它调到最高，所以低于这个数值的话，它就会自动断电，这样也不会去伤害到我们的电瓶没电啊。那在车上会很吵。啊，你刚来整路也都没有发现它在后面啊。那我们在开山路，它我晃来晃去，不是很快就坏了？不怕啊，这台冰箱我早就有研究过了，好不好？它有防45度颠簸的功能，它压缩机不会那么容易坏掉。那如果我们冰一些肉啊、海鲜，如果它里面很脏的东西，它里面有一个出水口的设计啊。你看这有一个出水口的设计，这个转开，那些水就可以从这边流出去啦。那我们在清冰箱的时候，就直接冲一冲，就可以从这边往下面流了。这个是不是很贵啊？贵啊，可是贵的有价值啊！你看我们去 Costco 买这么多的东西，而且如果我们去渔港的话，随时都用得到啊。那你饮料怎么没有放在这里面？啊，饮料也可以放前面的扶手冰箱啊。所以你买2个？对啊，这个是冷藏的，是冷冻的，不一样啦。好，这台算我的吧。耶！你看，这么小，我们买的东西怎么放得下？哪里放得下啊？如果我刚刚买的东西都冰了进去的话，饮料也你买单哦。好啊。好，那我就冰给你看。你最爱喝的啤酒，还有小朋友要吃的布丁，我的优格，还有咖啡。哎，这玻璃瓶如果说放保温袋，平平锵锵，你看像这样子，太夸张了吧？是不是？付钱。啊，对了，我那个来，你去帮我把牛奶保温。怎么保温？就刚刚扶手冰箱啊，它前面有个开关按钮，你可以把它打开。好。那我先上手。原来它也可以冷热两用，除了冰箱，还可以当保温箱使用。气百极品尽在安博特。